当眼前这个破旧废船出现的时候，克鲁仿佛又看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被困在了北部的无人海岛，距离救援的到来还有2天的时间。此时外面的湿度正在增加，一场巨大的风暴正在酝酿当中，而他现在必须要找到一个安全的地方等待救援。正当他以为可以把这里当作临时营地的时候，此时的他突然察觉到这里藏有巨大的安全隐患。当他在船头查看能利用上的物资时，远处的海边隐约出现一个破旧的木屋。此时的他沿着海边继续向前走了过去。难道说这个就是充满物资和装备的猎人小屋吗？目测看来，这个木屋至少荒废了50年以上。当克鲁满怀希望地进入木屋的时候，眼前出现的景象让他心凉了半截。这哪里是什么猎人小屋？这他妈估计是50年前海盗的临时窝点。克鲁猜测，应该是50年前是有一群人开船避难来到了这里。船上岸之后，他们在这里建造出来了这个房子，准备在这里生活。但没多久之后，要么就是一场海啸把他们带走了，要么就是逃离出这个海岛了。不管是哪种情况的出现，都说明这个海岛并不安全。此时外面雷声响起了，他现在需要做的就是把这里进行改造，毕竟还有这个房子能作为掩体。对了，如果此时您被困这里，只要能生存2天就能获得救援。您可以带2件装备，请把您要带的装备大胆发出来。我认为特别优秀的装备会在您的评论下点赞，我看看评论区有多少真正的生存专家。当他把房子内部一个小区域铺上防雨布之后，他决定就在这里生活2天，等待救援。海岛的温差很大，夜里非常寒冷。克鲁利用一面快塌的墙体，准备在这里做出来一个壁馆。从船上拿过来的那块破铁板放在炉洞上面，作为烹饪和煮茶的工具。当火点燃之后，希望同时也被点燃。如果此时能在海里抓一些海货回来，在铁板上烧制，那就太完美了。当火被烧至噼啪作响的时候，夜幕也快降临了。此时的温度开始快速的下降。克鲁在壁挂炉前烤了烤手，他也需要开始补充能量了。克鲁其实最开始在船上发现了几个罐头放进了背包，当他打开之后尝了一口，感觉味道还可以，但是由于时间太久了，必须要进行加热之后才能食用。克鲁把小泥罐放在了铁板下面，铁板把炭火的温度锁在了中间的区域。此时罐头的温度能达到164度左右，现在只需要等待就可以了。经过了22分钟的等待，此时的克鲁已经非常饿了。当他把罐子打开时，里面的汤汁已经沸腾，油脂混合肉香扑鼻而来，这说明食物肯定完全煮熟了。他用勺捞出了一些食物，准备浅尝一口。当滚烫的汤豆放进嘴里之后，浓郁的肉香让克鲁感觉到无比的满足。此时夜幕已经降临，外面的温度越来越低，而克鲁竟然能在这个荒岛里寻找到了一个废弃的小屋，他要在这里安心的睡一觉。不过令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当他明天继续探索小岛的时候，竟然发现了更厉害的东西。这个小岛到底之前是什么人在居住呢？记得关注，下期揭秘无人海岛中出现的废弃城市。